小臭咪，这段时间早上睁开眼睛，拿起手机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刷疫情，刷关于疫情的各种消息。刷的越多越揪心，越心情不好。先放下手机，让自己忙碌起来，给这些花草修枝，本来是年前就应该完成的工作，结果今天才有时间来修剪。这棵紫藤，我想的是让它顺着大棚的杆子一直爬一直爬，让它爬满整个大棚，但是现在我在大棚下面种菜了，所以我就不想它爬得太远。今天就把上面的枝条全部给剪掉，就让它留成一个老桩的样子吧。不过我还是留了两根枝条牵引到围墙的方向去了。我的理想状态是让它沿着围栏的方向一直长，让它铺满整个围栏，不知道这个能不能实现。在农村，琐碎的事情非常非常多。如果你想要这个地方一直保持一个干净整洁又漂亮的环境，就要不停地栽种，不停地修剪，还要不停地打扫。这儿修剪完了，那边又应该施肥了。总之，只要你愿意做，每天都会有很多很多的事情等着你做。当然，也可以偷一下懒，让它们顺其自然地长。